上线牛角五顶三分，篮板球呢陈英俊拿下，五顶的长两分没有能够投进，正准收下这一次的防守篮板。这里 pick and roll， 裁判这边是吹罚了一个三分犯规啊。陈英俊在这个赛季已经成为了目前整个广州队当中陈俊自从被广州队以状元的身份选中之后呢，每年的场均得分都在十分以上，而且在这个赛季我个人认为陈俊的整体比赛的能力以及还有比赛表现都有一定的进步，而且广州队现在同样也非常需要他的防守以及还有得分的能力。陈俊脚打大，并不是很好接，也胯下的传球希尔利将反击过来三分球。我们看新疆队其实整体的进攻节奏也非常快，在上一场比赛打广东的时候，底角外线可兰白克，进攻稍微大一点，陈英俊把这球给抢下来，反击速度能不能推起来啊？一个假传真上，底角贝尔德右手的持球突破啊，并不是他的一个惯用手。反击陈英俊，今天希尔利将一直在跟他这个右手啊，真的是不是很擅长，这个讲真的。好球反击过来，被对手直接打了一个反击的跳投。有犯规的嫌疑，这一球在季前赛在澳门的比赛，希尔利将就代表广州队打球。对，这个时候其实换亨特上来一个好事停住了啊。阿布都陈英军推反击背后运球之后短了，这球对这球短了，出水犯规都是达到了四次。陈英军一穿二，单手的上篮，二加一。我们再看一下周琦，虽然说对陈英军进行了延误，但是我们看希尔利将啊，其实刚才这一次的防守过程当中12.7分，同时还能达到5.3次的助攻。加班大打小的机会，周琦翻身的投篮，这并不是周琦所擅长的比赛方式。打转换，应该有点停滞了球。外线陈英俊三分球做出了回应。外线基本上不给你投篮机会啊，对，全部都换人，我让你突到里边去，是对总冠军的一个渴望。陈英俊大空位的三分球也没有，还没有脱离他的手部。